娱乐圈颜值最高的十对夫妻，黄觉如和 Baby 仅仅排第四，第一名的夫妻拥有一顶一的颜值。娱乐圈颜值最高的十对夫妻，黄觉如和 Baby 仅仅排第四，第一名的夫妻拥有一顶一的颜值。第十名，陈晓、陈妍希。其实陈晓和姑姑陈妍希的颜值还是挺高的，祝福他们。第九名，李承铉、戚薇。第九名，李承铉、戚薇，我们美丽的七哥嫁给了韩国欧巴，真是有点亏了。第八名，赵又廷、高圆圆。高圆圆公认的氧气大美女，从小美到大，整体拉高了颜值水准。第七名，刘恺威、杨幂。大幂幂和刘叔叔从恋爱到结婚，这对明星夫妻总是毫不避讳地把甜蜜展现在公众面前。第六名，贾乃亮、李小璐。李小璐和贾乃亮一直被称为娱乐圈假脸夫妇，但两人的感情却一直如胶似漆。第五名，邓超、孙俪。邓超孙俪一直是娱乐圈的模范好夫妻，各种秀恩爱等等，和霸王花也是非常的可爱。第四名，黄晓明、 Baby。 这两人无时无刻都在撒糖，恩爱无比， Baby 矫正了牙齿，整个人美多了。第三名，霍建华、林心如。当时宣布他俩恋爱时，就有众多货迷们伤透了心，两个高颜值聚到一起了。第二名，袁咏仪和张智霖。小飞认为让人看得最舒服才算是颜值高的，而且这两人堪称娱乐圈模范夫妇，到哪都是那么恩爱，并且一点都不做作。至于颜值，两人年轻时候的颜值简直逆天。第一名，吴彦祖、 Lisa 夫妻。吴彦祖可是众多女性的梦中情人，颜值自然是一顶一的，而且身材超棒的，秒变迷妹。